你有冇食过靓鸡？又爽又滑嗰只话，食过翻就唔起。细个乡下嘛，过节奉神嗰只鸡，林儿都流口水。我一定要揾翻呢只鸡出嚟，揾翻嗰种童年嘅味道、神水嘅味道、流连忘返嘅味道。而呢只鸡，肯定要系就地鸡，要系山中放养，要饮山泉水，食谷大。我今日一定要。是位首先清完鸡，鸡中它最威，鸡味最浓。山水饮豆粥，餐餐都入高。山坡中飞奔 ，fit 一 fit 的鸡身，似轻舞动作，个样真系爽。我口水已飙出来，食个清完鸡，我味觉就已经不灵平复。我要带你去捉靓鸡，搵只正宗靓鸡，带上全宗靓仔，霸只风水靓位，啜一声捉犯规，霸口滚水定汤鸡，姜葱洗一洗，鸡汤挥一挥，四处散发着清香气体，引诱我四婶过仔，你要叫上妹仔，鸡汤的汤仔相当绝味，边饮边会心倾偈，官棒咁叫我流逝，可否整多碗补补血气，咁样先至够饼。整头白切鸡，先记得点上白醋姜葱，食到骨入面都香啲，成日成日嘴角流油，烧鸡应该啱啱整好，我惊嗅觉感。感应到真香，卜卜声的手鼠质感。喂，新鲜的鸡汁，新鲜的鸡汁，刺激快感到味蕾。对准心口搏命锤，我的错恋给了谁？最不忍心到杀台，救我做亿千百回。选举时间到，我们一起来咆哮。清远鸡肉新鲜最好，靓鸡要睇汁靓貌，换计算补充要够丰富。哎呀呀 ，chicken chicken， 哎呀。鸡有鸡味，鸡骨劲香，食过大补，成日入清亲不老，身处忙碌。哎呀呀 ，chicken chicken 呀呀，清远鸡具周身系饱，有句煲汤香气劲浓，饮过你身体又劲轻松松。冲冲冲冲冲 ，chicken chicken， 清远鸡系鸡中智慧，食过话好。回味那深深的记忆中味道。哎呀呀 ，chicken。